反正粉规划蓝苏丹红 H 安问题是一直拖，即摆连胡椒粉即挂调味料都可能检出来。目前已经有电瓜瓜肯德基两间素食业者提供暂停提供胡椒粉，台中市的学校、病院等教机构也暂停使用番椒粉、胡椒粉即挂调味料。亚那伫在亚那伫嘉义市是发现有几百店已经使用58包苏丹红的调味料，剩的12包是赶紧落架。苏丹红是按风暴愈来愈大，唔呐辣椒粉包括胡椒加芳香油拢互检出，主攻食品的 BB13芳香油也有问题。1.7万罐劳力专联已经全面摕落来去清点数量，市都主管按指出，除了学校营养午餐已经停用，即马扩大到宗教机构、医疗机构、社福机构也拢停用，佮启动专案稽查，针对违规厂商绝不宽待，依法办法。台中政府传的单，工作人员详细清点数量不杂。台中市是按处采购去公布，增加使用问题辣椒粉的产品要求回收，继续往下游稽查，佮通知前外间的学校机构停用胡椒粉等调味料。台中市已通知包含高中以下的学校、医院、安养及长照机构、各类护理之家等共1000多个单位，自主预防性暂停使用辣椒粉、咖喱粉、胡椒粉等辛香调味料。继续往南，嘉义市卫生局最近接到贵雅县市卫生局通报，违规辣椒粉产品流向嘉义市下游相关业者，其中一间鸡排业者使用有问题的芳香13香10包，胡椒盐调味粉60包，其中58包已经用完，存12包全部回收。彰化县也有通知，他们有公司有出货这个辣胡椒粉的一个产品到我们嘉义市，那这个部分是销售到一家的鸡排业者，部分已经用完了，那其他还没有用完的部分都已经全数下架回收。民众烦恼吃苏丹红调味料，恐惊有丢高的几率。行政院食安办主任柯富彩白表示，国际将苏丹红加比第一顶拢列为第三类致癌物，对感冒风险无确定，因为这款的讲法引起批评。柯富暗示也伫面前回信的表示，绝对无要禁用加比第一，苏丹红也袂当用的食物。里面话说的不对，不应该用这样去举例，所以我从脸书上面去表达后续说话会谨慎这样子。县办回信说明报告详细，对最近项目苏丹红辣椒粉的产品，到底国内各卖场通路引起记录，为此监察院也主动介入调查，主管机关监视管控失灵，佮检讨稽查机制，佮后手的应应防范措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